不对？有吗？真的，我没骗你们，你们真的要运动。有啊。尤其是假如你们真的是不是比较重一点，比较胖一点，真的要开始运动了，不然你们到老的时候，你们真的就会后悔的，真的。好，要开始照顾好自己的身体，像我这样。那这个问题呢，就是问我哦，他的名字叫 TIA， 然后他问我呢，就是为什么会选择在这个时候公布我的这个消息？那其实我要宣布这个消息，其实是在这几个月的事，对，这几个月的事。然后呢，怎么讲呢？说实在，我是跟着我的心在走，对，什么时候是最适合的？因为我们也有在讨论，然后呢，就是觉得说，可能以前会担心很多东西，担心别人会造成我们家的困扰什么的，都会想比较多东西，然后还有其他的原因对。可是可能现在都会觉得说，其实。那一种外面会影响到我们的生活的，其实也不重要，因为觉得说自己活在一个非常幸福的环境下，有一些干扰其实也无所谓。就像那一天我记者会之后，我其实很难受，我那一天晚上我都不太睡得着，然后隔天早上起来的时候，我做访问我都没心在做访问，就是不知道头脑在想什么就对了，对啊。然后呢，我的员工他就传这个简讯给我，他传简讯给我不是在讲这件事情他传简讯给我，他是在给我看一个文来我们健身房的一个报道，因为那时候他们在为我的一个健身教练做一个筹款，因为我有一个健身教练他得了癌症，对啊，所以那时候他那个新闻我看到的时候，我就觉得说，我这个真的是小事了，你知道吗？因为最多就是被人家讲被人家批评被人家说什么什么，其实没什么大不了。因为说实在的，有很多人比我们就是真的更需要关怀。我这个算没什么，所以当我看到了，然后就突然间想通，然后整个人就比较乐观起来了。对啊，所以就是就是这样。婆婆还要的。什么？还要。本来我还在想说，我讲出来那一天记者会之后，我在想，我讲出来到底应不应该讲？应该。对啊，所以到最后觉得我的答案是对的，因为有很多我的朋友，他们很久没有简讯给我的，他们都跟我讲说做得很对，对啊。哇，这个人有一点不敢写名，你知道他写什么吗？你是不是心理变态？谁写的？有种就举手。你谁写的？你是不是心理变态？这个有一点点最后一题。然后这个人的名字叫也没有写名字。我非常喜欢景天爸爸的教育方式，请问尊爸爸也会这样教育小朋友吗？你是说我？其实我现在还不知道怎么样。我现在非常宠小孩，非常疼他，不会骂他，不会打他。对，因为可能是我比较少，因为你常飞嘛，那每一次回去的时候呢，我都希望他会喜欢我，对啊，所以都对他特别好。笑什么啊？所以我都一直当那个白脸，就是一个当好人。他多坏，我还是觉得说他好可爱，还是跟他玩，不太会骂他。可是我觉得，这样是不对的。可是他现在还小，不懂事。等他可能4岁、
5岁的时候，我就会开始对他严格，不是这样子哦。不是。所以从小2岁、3岁就要开始严格了，是这样吗？真的是这样啊？可是我做不下来，现在。那就会宠坏小孩。对，我是宠坏小孩，有点像。这边有几个人是做妈妈的？所以真的是这样子吗？真的哦。好，我会听这一点。你要好好检讨。这是最后一题了。哦，最后一题了。对的，回答上你的。我这个又是谁啊？你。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为什么我还没问完呢？生日快乐！决定勇敢支持尊，谢谢大家。谢谢你们，谢谢你们。其实接下来就是蛋糕的环节了啦。哦，我拖太久了，是不是？所以我最后一题你没有听到。哦，所以我要下去跟他们拍照，好不好？好，但是先等一下，因为我们之前常常几次的状况就是大家全部都挤成一团，那后面很多人都看不到，所以这次我们已经有确认过，可以把大家都拍进去，所以大家坐在位置上。这样子，然后他下来，就是想把每个人都拍进去，这样，好不好？好，坐在位置上。然后请睡醒。那个 Chris 没有被 Q 到，是不是？快一点。太前面了。好。好，那你要先许愿吗？许愿完再切蛋糕。看不到蛋糕。看着我们，看着我们，看一下。能变暗。34，对啊。你要不要先说一下这蛋糕好像是你的 idea？ 哦，对。那大家其实看不到，对不对？哎，小心哦，你要滑下来。就是一个 LOVE 这样。哦，好像觉得还好，不是很新奇，对不对？你们对这个形状没印象吗？有。这就是那个，对。那这次我们的主题是爱嘛，对啊，因为觉得我们这个家庭好有爱，真的。然后觉得其实觉得大家好像没有觉得你们跟其他一些艺人的他们的就是band不一样，对，所以因为我也不一样，真的吗？我有点不好意思，没有，就觉得说你们支持我的方式很不一样，然后就是那一种很真诚的，对，所以我真的对你们也很真诚，对，爱，真的，谢谢你们，所以我要许个愿好了，对啊，其实我很少许愿的，你知道吗？每一次生日，因为我觉得假如要许愿，真的是太多想许了，对啊。那现在我想许的愿，什么东西？小朋友。没有，大家身体健康是一定的，对。那
我希望就是大家辛苦了，大家的幸福，对对对，因为你们之前常常都会说希望我找到我的幸福嘛，对啊，所以其实我现在找到了，对，我觉得我是一个很幸福的人，我有一个很美好的家庭，然后有你们这么样的支持我，对，所以我也在这边真的希望你们真的可以找到你们的幸福，对，什么？切蛋糕。好。哎，这是什么？卡片。这是他们送我的卡片。也有这个 love， 这么巧。然后这个礼物里面呢，其实有很多是做慈善的，对啊。然后其实像我今天所讲的，我觉得比如说有时候你会看到有些人他们做慈善，他们会捐500万啊、1000万啊什么的。那我们这一次书里面，我觉得我们一起做慈善这件事情，我觉得是我想要的，因为我觉得大家就是怎么讲呢？我真的不会讲话，表达能力真差哎。没有，我是觉得说，好像我们现在这样子，比如说我们有5000的人买了这本书做慈善，然后假如你们真的这5000个人可以再跟你们身边的5个人影响他们去做慈善，我觉得这样子的力量是非常大的。所以我每一次做慈善，我都很希望拉很多人一起去做。所以我觉得大家就是也可以有这种想要影响身边的人，因为我觉得每一个人就是真的可以改变这个世界。所以谁有看到我的刺青？没有啊，在书里面，在我的脚，对，那也是有一个地球。对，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会这么爱，要用这个地球这个东西，就是会刺到我身上。然后我的书也突然间我会想到说，我要有地球这个东西在。对，我觉得我做什么东西，比如说我做健身房啊，还是什么的，我都觉得说可以让这个世界更美好，是一种好像非常爽的一件事情。对啊，我有一点变态了，我觉得。所以真的谢谢大家，切蛋糕哦。谢谢。往前看。哎呦，蛋糕放起来。什么事情都亲力亲为。今天其实从开场乐到中间现在的音乐或什么，全部都是吴尊他自己挑的、自己order的。然后为了这个庆生会，虽然他庆生会都不是那种很华丽、玩很多、很夸张、很多的那种花招，但是都是他想跟大家分享。等一下会放在那个场外这样。那接下来就是因为想说还是想再放松一些福利啦，那所以就是也是一样准备了签筒，然后大家留意一下，我们会是看是抽到哪一排的谁可以上来再做那个拍立得的合照。P 啊。これから一緒に写真撮る時間ですけれども、抽選で何名か当たります。那就 P14 P14の方。有人吗 ？P 那一排的。我们抽几个啊？带你的票卡有吗？チケットを持って、然后带着你的票卡上来。再来。I。チケットを持ってこちらの方に。I 的，这是6还是9？6的I 的9。I の9番。I 列の9番。C 的3。